战争博物馆外面的停车坪跟大草坪。然后我们到了之后，发现现在不能进去。了解之后是发现，刚刚也有博物馆里面的火警的警报器响，所以听说刚刚在里面的游客全部都被赶出来，然后一直在这边等了半个小时。那我们到了之后又再多等了大概10分钟了，所以不晓得等一下会怎么样。那蛮有趣的。